如何更换苹果手机 ID 地址？苹果手机 Apple ID 账号是专门用来管理苹果手机的一个账号。那么苹果手机如何更换 ID 地址呢？首先打开我们苹果手机上面的设置，进入之后点击最上方的 Apple ID、 iCloud、 iTunes 与 Apple Store 一栏，下拉菜单中选择退出登录，输入 ID 密码，点击关闭，点击右上角的退出登录，确定退出登录就可以了。总结，打开设置，点击最上方的 iCloud 一栏，找到并进入下拉菜单中的退出登录，输入密码，点击关闭，确定退出登录就可以了。